前参加过国内外130场的全马以上赛事，因为时常参加户外运动，那马拉松这项目练的强度都还蛮强的，所以有需要的话，我时常都会到那个运动整复或者是运动按摩。那这一次刚刚好有这个机会来体验拨筋的这个服务。国语这边好像有来这边处理过吗？刚好有到市政店有处理过2次，那上一次处理的时候也是在刚好要拼一个半马的最佳成绩，刚好就在2周前，那也如愿以偿，有刚好达到我的目标成绩，那也上了就是刚好那一场比赛的所有跑者里面第4名。所以说这个处理完对你是有帮助的。对。